客口中的 CES 神器是什么？一款超绝超有用的渗透测试工具。CES 神器全名 Cobalt Strike， 一般用于后渗透。CES 分为客户端与服务端，可以进行分布式协团操作。工具集成了丰富的模块，生成木马模块、钓鱼攻击模块、探针模块以及后渗透攻击模块。它可以生成 exe、DLL、PowerShell 等文件类型的木马，也可以自动化挂码链接生成，像自动化钓鱼、文件操作、提权、DLL 进程、注入等一系列操作。首先，我们需要先输入命令运行服务端，然后再启动客户端。我们进入客户端，需要输入在服务端的 IP 和服务端设置好的密码。端口的话，默认是50050。点击连接，可以看到我们已经成功打开了 CES。想要学习更多的小伙伴 ，UP 主还给大家准备了视频配套资料和免费靶场，更有学习路线图带你入门，都是无偿共享的哦。看简介就可以找我领取了。